好，这次呢给大家分享一个消息啊，我找到一款日本的 eSIM 卡那么这个的卡的话还送你免费1GB 的流量那么如何把羊毛最大化呢？这个卡送的1GB 流量的话，你在国内是使用不了，只有你在日本旅行的时候，你可以使用。上次我个朋友呢，在某些电商平台买了卡之后呢，忘记拿了所以说很麻烦。如果他有个 eSIM 卡的手机或者说有那个 Fiber 的卡写好之后，到了日本之后直接可以用这个流量而且这个流量的话，它是5G 的5G 流量的我这个5G 是5G 速度不是说5GB 的流量1GB 的数据至少这1GB 吧，你可能会觉得这么少那有什么用那至少说实话，人家免费给你用的，而且你要知道 eSIM 卡的流量要比实体卡流量要贵正常来说要贵。怎么去领取？很简单虽然说我没有领取，因为我最近没有出行的计划我不用去领取了，以免到时候失效嘛。只有你出国之前你去领取那可以那第一个的话，下载这个 APP 那么还是一样要么 Google Play， 要么就 iOS 那个你去 App Store 里面下载好了而且它这个针对是这种国外的旅行者来使用的你看这个旅行者嘛。好，往下拉为什么他要这样做呢说白了他就有点类似于超市里面让你免费品尝一下这个东西好不好吃，吸引你去购买嘛，对不对？那如果找你这个网站的话，很简单你这边能看到这英文了PIE VAT eSIM 你就输入这个就知道了那本身的话，它这个要$10我说了嘛，这个都比较贵$10的话是不是很贵？那你看这个2GB 它卖多少钱呢？$19你是不是$10 1GB 差不多就9.5 1GB， 对不对？是很贵那等于说这个你至少薅羊毛的话也薅了$10了那之前我也介绍过一个视频就讲如何出国旅行有几种方法解决这个问题。我发现很多朋友不仅仅关心签证一般来说出国旅行的关心哪些东西呢？证件签证、护照这个第一个。第二个的话是银行卡支付这块能不能手机支付支付宝这一块。还有一个就是手机卡我没有想到手机卡关注人这么多所以说呢，我这几天的话多做一些关于手机卡的视频流量的视频。好了，这个是它的内部详情的介绍那前面介绍过程中不介绍了只是说这个5G 的流量所以说你手机呢最好能支持5G 我不知道它会不会降级到4G 可以支持1GB 流量30天有效期所以说你不要提前去注册。如果说你没有出行计划的，不要浪费这个名额虽然说可以换号，我知道可以换号，但是麻烦嘛。那然后它的运营商的话，基本上网络的话非常不错软银跟 KDDI我曾经在日本机场买过一张卡很贵，大概就是反正非常贵了，就好几百块钱了那个卡的话是有效期3个月的那个卡用了之后呢，我发现那个卡特别卡特别慢，甚至流量还给我虚标。比如说我明明才能用了 G， 他跟我说是用了 1.5GB 然后所以说机场买东西无论在日本还是在美国还是哪里都是一个样，你最好别买虽然说我感觉日本那个机场的东西呢，比外面贵的东西还贵了一点点但是我觉得还是有很多坑的地方毕竟你买了东西之后，你到市区之后，你不可能再为了这东西有纠纷了，跑到机场再找他麻烦嘛，对不对？所以说不要在机场买东西。我在机场也不兑换货币除非你应急使用你去机场买一下。好，剩下的话他说 eKYC 什么意思呢？就是在线身份认证比如说就是让你上传身份证明之类的Top up option 就是充值充值的话，比如说你用完之后你应急使用，那就充值可以充值。那么简单的说一下吧，上次我介绍过如果说我在日本去买的话，怎么买卡呢？我可能会提前第一天我采用中国移动、中国联通、中国电信的流量买1天包就7块钱、8块钱之类的等那个卡提前1天或提前2天买这个卡。买这个卡，你想，我这个在日本怎么收快递不用关系的日本有很多便利店，你直接把这个卡寄送到 7-Eleven 还有全家那么帮你寄收然后呢，你就收到这个离你住的地方比较近的地方，然后到时候你到了之后你去领取这个卡片就可以了嘛。这个卡片而且是本地用的，这个卡片非常便宜，10GB 才2700日元100多块钱人民币而且这个卡呢，我实际上是用过的它原本的话是应该是90天有效期，但是呢，它这边呢又写着这个6个月有效期不过呢，这卡呢，你这边的话，它有个说明说是有效期到2024年
1月20号，其实呢，它这个卡会在不断更新的嘛，不断卖出去之后不断更新啊。我曾经用过这个卡啊，非常不错，甚至我到期之后还有流量剩的话，它还能让你用啊。所以说呢，而且它这个还有这个国语支持啊，就打电话如果说遇到问题，甚至流量虚标的问题这家不会，软银不会啊。所以说大品牌啊，贵有贵的道理啊。而且呢，它这个价格说实话真的不贵，比那个机场买的话绝对便宜啊。好，今天给大家介绍关于日本这个流量的话，就到这里啊。